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婷婷。欢迎来到小柴玩具屋。小朋友们之前一定都玩过抓娃娃机喽，但是抓糖果机你们玩过没有呢？今天我们就来玩一个抓糖果的游戏。对，也是我们第一次来抓糖果哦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封面好不好？这里很像两个那种吊塔一样的东西，对，就是夹娃娃的夹子。对，是我们这次抓糖果要用到的夹子。那我们打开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吧。我们已经把我们的夹糖果机打开了，看一下都有什么样的部件呢？我这里有一些假的糖果，还有一个这种小门一样的东西。对，我这边有三台就是抓娃娃机的夹子，抓糖果机的夹子，抓糖果机的夹子。对，等一下我们要用这个抓糖果。这里呢是我们的贴纸，同时里面还有很多卡片可以拼成那种纸质的小糖果，特别的可爱。我们现在赶紧把它拼接起来吧。好了，我们的夹糖果机呢已经完全拼装好了，非常的可爱，卡哇伊。嗯，可以看到这边有两个夹子，小窝是黄色的，嗯，我是蓝色的。这个就是我们两个的武器喽。我们要把我们糖果这样松下去，爪子呢它就会张开，提上来它就会夹住，但是很难夹住。然后我们的糖果呢是有两种样子的，有这种纯色的这样的糖果，还有一个小纸盒子拼好的这种，对，还有这种圆形的，对，很多很多，很可爱很可爱很逼真的这种小糖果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呢就要把我们的开关打开，它分简单和困难的两种等级。简单的话呢这个就转得比较慢一点，转得比较慢，然后我们就要努力把我们的糖果夹起来。夹到糖果之后呢就要把它迅速地放在自己颜色的这边，放在自己的这个框里，像这样就是已经成功了。对，到最后呢我们就看谁的这个框里面的糖果更多，谁就胜利了。一共我们要进行三轮比赛，第一轮就从简单的开始吧，好不 好？来，我们开始第一轮比赛哦。第一轮开始喽！哎呀，太难了，这个真是。夹住，夹住，没有夹，夹住，哦，夹到了。啊，我夹住一个，夹住一个。啊，他居然没有进去！哎呀，太难了！我完全现在夹不到他，夹到他，他完全进不去。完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我竟然有四颗，不过我这一颗是错的，这一颗是一开始就在里面。我大概有三颗，我有两颗。我们历经千辛万苦，总共夹了五颗上来，实在是太难了。其实我倒是夹上来了蛮多颗的，但是它都没有进来。就是这个爪子对于这个框来说太大了，就很难把它给放进来。那我们第二轮要加大难度了，它会转得更快哦。我们玩一个困难模式。嗯，来个更快的。我们现在就要开始困难模式了，更难了。小黄，你要加油啊！加油，开始了。嗯。啊，结束了吗？没有吧？哦，他在拼。他还来那个中场休息，吓了我一跳。我一颗都没有夹到，婷婷你要加油哦！啊，又掉了！啊，结束了，我这半个还在我的爪子上。我的刚夹到，还没有进来。我和婷婷分别的抓了一个卡在半路的一个，还没有来得及放进。不过我收获不错呀，我有四个糖果哦。
我这一轮只有一颗，只有一颗成功的。耶！我发现这种的其实挺好，挺好往里面送的。对，就是这种的滚来滚去，它很容易就跑了。对，因为这个比较有重量，它很容易就到旁边就重新落。这个比较好送进来哦。哇塞，我觉得这局还挺有成就感的。那我们第三局呢，要更难了，就是我们要抓真的糖果哦。真的糖果会比这种要大很多，可能就更难送进来了。我们看一看能不能挑战成功呢？我们呢准备了一些真的来自日本的糖果哦。我这里是有抹茶、牛奶、巧克力的这种夹心软糖。我这边有草莓、橘子的味觉糖，这种是有果汁口味的。然后还有我们之前买过的这种太妃糖，我们都放进去。我们已经把我们真正的糖果全部都放进去了，看起来五颜六色的，特别好看。那我们来一轮简单的吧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夹真正的糖果喽。哇，这个已经进去了。这个结束了。我这边夹到了两颗糖，我一颗都没有夹上了。这个其实还蛮困难的。对，这个太难了，因为我们的糖果相对于它的夹子来说实在是太巨大了，对，就很难进来。只有这个还相对好抓一点。对，那我们来尝一下这两颗夹上来的吧。来吧，我好尝这一颗。我来尝一下刚刚放进去的气泡糖，这个是。抹茶太妃糖特别好吃，这个是橘子气泡糖，哎，这个也超级好吃，你尝一下这个，对，这个真的超好吃，哇，这个好好吃啊，而且它不是那种奶糖，入口即化那种，很有嚼劲哦，对，就是口嚼糖。今天呢，我们一起玩了这个非常卡哇伊的抓糖果机的游戏，我觉得还是很刺激的，因为很难。对，而且我们最后还可以吃到真正的糖果，我觉得非常的开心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喽，拜拜。